我想问一下，你刚才接住帽子的，你叫什么名字？感谢你，好了，感谢你。对，要不然呢？对，要不然 Mingo 的帽子就没了。哈哈 ，So， 究竟是谁会进入到我们的决赛 Final Battle？ 赶紧叫到我们的裁判，正式 3、2、1。感谢，OK，谢谢。